我在你的茶里下了化功散，封了你的法力，你现在与凡人无异，挣脱不开的。我问你答，可以吗？这个人是我师姐，她下山办事许久未归。你认识他，对吗？认识又如何？你同他有恩怨，你是他的仇家。最后一个问题，京城为夫报仇的那名女修，是不是我师姐？你在追捕她，她可有受伤？我真是好奇，到底是什么样的宗门才能养出你们这两个不知死活的东西？他违背仙门规矩，本就该死。你想替他出头，也不想想你自己算什么？把你听到的、看到的，所有有关于我师姐的事情都写下来。你让我写，我便写。我时运不济，今朝被你所捉，可来日呢？我身后可是站着整个灵迹山，你敢杀我？这平安符是我师姐为我求来的，她说我幼时过得孤苦，但今后随她一同生活，也算是有家人了，定会事事顺意，平安喜乐。但其实我是有家人的，我的母亲死得早，我的父亲有很多个孩子，都是男孩，只有我一个女儿。你知道，在这样的家中，我是怎么活下去的吗？我要整日卑躬屈膝，像个奴隶一样服侍他们，稍有不顺，他们便会对我拳打脚踢。我时常会恍惚，自己到底是真实的活在这个世界上，还是早早的就入了地狱。你要做什么？但我转念一想，地狱应当也没有这般可怕吧。后来我费了好大的力气才从这片魔窟中逃了出来，若不是师姐相救，将我带回宗门，悉心照料传授功法，我早就没命活着了。师姐对我来说是这世界上最重要的人，比我的命还重要。你别过来！你到底要做什么？你这个疯子！所以，你现在应该可以理解我想要杀了你的心情吧？你做了什么？同心咒，同命连心，感同身受。我是想杀了你，但师姐说让我与人为善，不得因他人的过错而手染血腥。我听她的话，不杀你。现在
你能告诉我了吗？你想要的我已经告诉你了，什么时候放我离开？你比他懂得审时度势，可却没他实在。你瞧，他写的可比你的要多得多了。你只问我是否知道你师姐的去向，我回答的并无问题啊。可你没告诉我，他身边还有一名高手助他脱困。那高手你见过，叫什么名字，长得什么样子，画下来。只是匆匆一瞥，记不太清了。即便记得清，我也画不明白。没关系，夜还很长，我们有的是时间。店家莫怪，赶路口渴，拿了杯茶，多少银子我会补上的。一碗凉茶而已，就当是我送你的了。茶喝完了，怎么还不走？在下有2位朋友在这儿，姑娘若是不放人的话，怕是走不了了。你还真是阴魂不散呢。还请姑娘放人。哼，敬酒不吃吃罚酒。你我皆为金丹修为，再打下去也难分胜负。放了他们，我不想与你为难。您与他们狼狈为奸，围杀我师姐，还说不是与我为难。金师兄，我来助你。别管我，先去找南宫。
化功伞压制住了你的一身功法，没想到你还有剑术可用，倒是我小觑你了。今日这仇我们记下了，来日定当加倍奉还。他对你们使用化功伞，不光如此，他还给我下了同心咒，用一只小虫子折磨我，让我险些窒息而亡。那他为什么抓你们呢？还能为什么？为了他师姐，那个在京城为夫报仇的女修。这件事，你们都别管了，各自回宗门养伤，我去追他。外边都谢了。金师兄，你一定不能放过他。别急，马上就烤好了。上天有好生之德，幼犬无辜，姑娘又何苦徒增杀孽呢？跟了我一路，终于肯现身了。怎么，以为自己是大慈大悲的在世活佛，不见血腥不肯降世啊？而且，谁说我要杀他了？我要杀的是你！姑娘杀不了我的。能在我手底下把人抢走，的确有些本事。但我也很好奇，你之前不是像丧家之犬一样的逃走了，还回来做什么？活腻了。我想找姑娘谈谈。谈什么？谈我的劫，谈我的道。没兴趣。那如果我的劫就是你呢？姑娘可瞧见我眉心这朵金莲？瞧见了，又如何？打自我降生那日，这朵金莲就跟我生在一起。我生于9月初9。按理说，9月已然入秋，但我家那口池塘里的荷花却一直未开。他们都说那是祥瑞之兆，果不其然，我出生之日，天降异象，万里红光。4岁那年，天阴山来了人，说我灵根天成，有仙缘在身，欲带我上山修道。小哥，我观你灵根天成，颇有仙缘，可愿随我上山修道？也罢，你尚未了断尘缘，20年后你了断了尘缘，再来天阴山寻我吧。池中金莲自带修行功法，如今认我为主，我虽是个稚子，但已踏上修行之路。果然，20年后，父母相继逝去，我在凡尘之中，
再无牵挂。金轮，你要去哪儿啊？你要去哪呀？那时，我已修制住机器。我一路苦修，走了3年，终于来到天阴山，可却在山脚下见到一个人。快走吧，天阴山的大师傅们3年5载也不下山一次，在这里讨饭是要饿死的。脸上受伤了，包扎一下吧。我在山下苦坐3个月，却无法起身迈上世界一步。3个月后，师父下山，问我还要不要上山。可还想上山？想。那为何不去？我不知道。疼不疼？疼。那可清醒？知道为何了？既不知道，那便入世去想，10年之后想通了，再来找我吧。今年便是第10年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所以呢？我不知道。不知道。我自幼被师父点化，心静如水，无喜无悲。这世间没有什么事情能够让我动心动念。可直到我见到你那天后，我的心再也不静了。我曾问过他人，这是什么感受？他们告诉我，那叫爱慕。我是不明白。对我来说，我觉得你更像一道谜题。但直到此时此刻，你就在我咫尺之间。我的心中，好像有一丝了悟了。能让我道心不稳，你可能就是我的劫难。或许我只要一直跟着你，就能解开这道谜题。我觉得你没有这个机会解开了。花公子，故事很好听，可我不喜欢。早就听闻天阴山的金串伏魔环是上等的法器，没想到竟然在你这里。既然听闻过此宝，便应该知道，闭环认主，早与我心意相通。若是我不想拿下来，没有人拿得下它，也动不了我。不要再跟着我，若有下次，天阴山也保不住你。那2人并不知道师姐的踪迹。师姐被人救走，若是安全，理当回了宗门。莫非是走岔了路，才未与我遇上？我女儿中了蛇毒，即使也
也被上品鬼针莲解毒，有没有人行行好，救救我女儿啊！姑娘，求求他吧，这日子过得都不容易。啊，这孩子真太可怜了。所以是假的。姑娘说什么呢？蛇毒是你们给他下的，对不对？哪有这么邪恶的？我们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莲心，快醒醒！莲心，又是你！不要在这儿。何不用心想一想，这里盛产鬼针莲，为何他们还要求药？废话真多。大哥哥，没事吧？来，来，莲心，哎，小心烫啊，慢点。他们祖祖辈辈都是药农，一直以种植药材维持生计。如今天梯斩断，仙门妄图以丹药入道，以求长生。崇灵果要炼丹，朝廷要求药，于是他们便定了名目，向这些药农收取不朽税。恰好，他们地里种的鬼针莲，便是炼丹的其中灵药之一。这鬼针莲是天生地养之物，2寸为下品，5寸为中品。至于长到10寸的，才能结出真莲，可称上品。可炼制不朽丹要求甚高，非上品不可。所以他们给自己的孩子种下蛇毒，不是为了骗钱，而是为了交税。尝尝，他们的水质出了问题，又苦又涩，浇灌不出符合标准的鬼针莲。那是他们的问题。他们的问题，又何尝不是他们家的问题呢？不朽税是有连坐刑罚的，交不出来，全家都得服徭役，就连孩子也逃不掉。他们是实在没有办法了，只能在药铺前行骗。镇上一共就那么几家药铺，他们能骗几次？不是骗店家，是骗你这样的路人。药铺知道他们的困难，不会拆穿他们的。理由倒是冠冕堂皇。既然这样，他们为何不给自己种下蛇毒，反而对孩子下手？世道艰难，人的心肠比以往要更硬了一些。孩子尚能博得几分同情，若换成是大人的话，恐怕更不屑一顾了。你怎么还跟着我？出村只有这一条路。都说你们天一山是仙道大家，最善讲经论理，答疑解惑。我倒是有个问题想要讨教一下。姑娘，请说。你们天一山的道是什么？无情道。何为无情道？大道无情，化身万物，日月轮转其外，昼夜交叠其内。
无止息，也无偏差。只因内心无私情，行为无偏爱，苍生入眼，万物如尘，即为无情道。哦，那你师傅让你下山是在找什么？找我的道，渡我的劫。不对，应该是找你的情。你生来便天命不凡，灵根奇俊，自你幼时起，你便知晓20年后自己的亲人都会死去，你可有想过救下他们？天命已定，不可强求。可有情就一定会强求？你未曾有情，怎会懂得什么是大道无情？你觉得我是你的情，我是你的劫，那你的情也未免太狭隘了些。你明明什么都知道，你看得到这人间疾苦，听得到这遍野哀鸣，你有能力有本事去改变这一切，可你却独坐高台，冷眼旁观，还将其称为天命。这不是道，是虚伪。你看似慈悲，实则冷血、冷肺、冷心肠。你连眼前的苦难都渡不了，你还想来渡我？最后警告你一次，别再跟着我。看似慈悲，实则冷血、冷肺、冷心肠。你连眼前的苦难都渡不了，你还想来渡我？这不是道，是虚伪。我任苍天有眼怒照耀我，可谁来怜悯我？我任地深情百花一片尘垢都散落。我任千夫所指我。师姐，是我来晚了。你怎么找到我的？学蛇鸟探到了你的踪迹。师姐，你在这里受委屈了吗？怎么会？你都不知道我今天说的有多畅快，他们全都哑口无言。在这儿，不会有人让我受委屈的。那就好。倒是你，你就这么跑出来，师傅该气死了。不怕的。不朽丹要出炉了。苏神医，这好久不见呀！那个，你们先退下吧。
滚出来！我师傅说，他一会儿不想看见你。不是决定不来了吗？想亲眼去看看。不是只有你一个人才明白那些道理，你一个人才是清醒的。我并不清醒，只是刚刚有点明白罢了。回去吧，各大仙门等了数十年，不止长生不老那么简单，很有可能是仙门的出路。师姐，别跟他废话。哟，林少宗主，您还没走啊？我走不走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都没有宫山玉牌，你来这儿干嘛？白云先生，我今天心情不太好，说话之前慎言。哼。白宗英呢？那几个也都不在。你还相信风道人的预言吗？他说9月初9所生的天骄之中，会有济世之人。我曾真的相信那个人会是你。你就是这么准备做济世之人的？师姐打算什么时候离开？苏神医的后事料理的差不多了，咱们明日就可以出发。阿生，你还记得之前咱们师父讲过一个故事吗？哪个？他说有一个好人，生前做了很多好事，拥有大功德，后来受了委屈和误解，死了很多年之后，后人才知道，他其实不是死了，而是飞升到天上做神仙，享福去了。我不想上天，也不想做神仙。我只想留在新谢庄。师父，您老一路走好，在下面少喝一点酒。要不了几年，弟子就下去伺候您。师父，那位常年留在谷里的琴师突发恶疾，昨夜去了。您生前最爱听他弹琴，一起上路，不会孤单了。骂爽了吗？要是没消气儿，您就接着打，打到消气为止。你就不能装作不知道这件事儿吗？再有几日，你的药效就会发作，你就能换骨了。到时候你就离做人更进一步了，你就不能踏踏实实做自己的事儿，什么也不管吗？看，有河灯。
百姓们知道师傅走了，都想来祭拜，我派人给拦下了。他们知道师傅的坟就在河边，有人从昨夜起就在放灯了。吃着吃。哎，那个已经糊了，你也别吃了。没事儿，我就喜欢吃这种。师姐，我刚才去了附近的村子，花了一些银子，让他们绘制了北乡的舆图。去北乡共有3条路，只有1条官道供来往的货商行路，就是南面这条路，但路程远了些，还要连过2座山壁。北路倒是路程短些，却都是些沙土小路，不大好走。还有1条西路，路程比北路长些，但可以搭上一半的官道，相对好走。行，那我们就一路西上。师姐，你知道自己要找的人究竟在哪儿吗？北乡地大城多，若是一一排查下去，怕是半年也走不完。师傅还在师门等着我们呢。我知道，但我得找到他。我现在什么都想不起来了。那狗官说，我同他在魏县成了亲，还为他在京城杀了人，但我一点都不记得了。所以，他一定是暗中给我做了什么手脚。上次见面就觉得他不像个好人，定是他见色起意，算计你与他成亲，占尽便宜后又利用了你。他可真该死，真不是个好东西。也未必是这样呢。成亲这件事，我倒也能猜到几分。我从师门离开的时候，就揣着想要找个死囚成亲的念头。你可记得，我有克夫的命格，会克死3任丈夫，我便想找一个罪大恶极的死囚成亲，破除自己这个命格。我猜啊，我是找上了他，和他成亲之后，发现了他是个好人，才去京城为他报仇的。对了，宗定帝不是为他平反了吗？足以见得他是被冤枉的，而且那个老板娘还说我是被他救回客栈的。想必以我的本事，根本无法在京城众仙门的围剿之下全身而退，定是他救了我。所以呢？所以问题就出现在这儿。他既然本事那么大，那为何还要甘愿受人委屈，受千刀万剐之刑？又为何要抹除我的记忆？明明他本事那么大，即便我知晓真相与他翻脸，也打不过他。想来是他不想伤我，而且在崇灵谷，他还几番救我性命。我的宫山玉牌都是他给的。他为官清廉，心系百姓，功法强大，却不贪图长生。这样一个人，我实在想不出，我身上到底有什么被他图谋的。你刚才不是说要他给你个交代？对啊，你要找他算账。是。可你看看你刚刚对他的用词，为官清廉，不慕名利，隐士高人，功法强大。师姐，你这是要找他算账？好人也会办坏事，而且我得找回我的记忆呢。不错啊，哎呀，这等着来迟了。师姐，好。你光说快吃，趁热吃。来，自己吃。哟，三位，打尖还是住店？有白水吗？来一碗。白水，5文1碗。这么贵啊？那鸡蛋面呢？也是5文。这么多哎，我说你们这仨到底吃还不吃啊？吃。来一碗。1碗。哎。没位置了，拼个桌。是吧？是，味道真不错。
都是二位姑娘，是何门派呀？来北乡是做什么的呀？投靠亲戚？过来办事儿，还是游玩？哦，我猜啊，你们是来找人的。二位不说话，那就算默认了。实不相瞒，北乡36狱我最为熟悉。若要去找人，一定要去凤凰城，那是最繁华热闹的地方，四通八达，也是北乡的枢纽。若去凤凰城啊，我们也正好一路同行。你知道为什么你骗了我，我却没有与你为难吗？我袋子里有那么多钱，你迷晕了我，就只拿走了2两，还算你有良心。啊，我跟姑娘确实有缘。有良心的骗子也是骗子，不管你们什么目的，都不要再跟着我们了。阿生，我们走。看我干什么？快说！姑娘，姑娘们，叫呼救急，叫呼救急！帮忙，让我们坐船。还敢追了？真不怕死？不，姑娘，我们被仇人追杀呀！救人一命，胜造7级浮屠；救人3命，胜造16、17、18。总之，谢谢姑娘。来不及了，快上船！快！说，你们到底是什么人？我们就是跑江湖的苦命人。还不老实？老实，绝对老实。你们和天元派有什么恩怨？你们也认识天元派的人？我们修行中人，认识天元派的人很奇怪吗？倒是你们3个普通人，能引来天元派那么多人追杀，你们到底做了什么？也没做什么。就是之前在灵迹山拿过一本书。拿？是偷吧？哎呦，话怎么能这么说呀？天下学问师一家，哪管什么你我他？不就是一本书吗？我们本来是想抄一本的，可是没有时间。我们是打算把那书还回去的。你们偷了灵迹山的书，为何天元派会追杀你们？我们也不知道啊，他们狗拿耗子多管闲事啊！反正不管你们到底有什么恩怨，以后不许再跟着我们了。这艘船为何会出现在干旱缺水的北乡啊？这船体用的是漂国的油木，这种木质坚实耐用，而且防腐性极好。咱们人族啊，造船用的是100年油木。瞧这船的样子，废弃在此应该有几百年了。当初打造这艘船用的油木，应该是1000年木。
仙子勿怪，去北乡腹地只有一条路，我们绝不会打扰你们。这船为何会出现在荒漠里？距离这里最近的海也有2个月的路程，这么大的船，是怎么运过来的？唉，仙子有所不知啊，这不是海船，这是能在天空中飞行的楼舟，也不是从别的地方运过来的，是从天空中坠下来的。船是不会飞的，那是仙家才有的本事。在数千年前，以我人族先辈的精湛将术，莫说是造出会飞的楼舟，即便是坚不可摧的机关人，射程超出100丈的火炮，还有超容储物的空间带，那也是轻而易举的事儿。你笑什么？空间带，那是仙家传说中的宝物。谁说空间带是？空间带那是我人族先辈所造。那是一位技术精湛的女将师，她以将术，飞升成神，封号无双神女。哎呀，都是1000年前的事儿。当然，你不能说因为她后来成了神，你就说她不是人。在造出这些神奇造物的时候，她还是个人，凡人。还请2位仙子勿怪，勿怪。来，小心烫。里面热乎了吗？师姐也是。你又想干什么？北乡日夜温差极大，到了晚上寒风刺骨，仙子睡在这个睡囊里才能休息好。仙子请看，将此打开啊，是封闭的睡囊，睡在里边啊，防风防寒又防虫。此物价值几何？无价。从诸将师造出来以后，从未在市面上售卖过。为何？仙门不许。不但这种睡囊被禁止，凡是人族研究出来的新奇实用的物件，都不许我们在市面上售卖。所以你们才去灵迹山偷书，为了能够学习仙门的术法。那不能叫偷，我们又不是冲着仙术去的，只是去抄写《千叠经》中原本就属于我们将族的无法千叠法。千叠经是灵迹山第7代掌门林野前辈自创的仙法。林野当初入世修行，正巧遇上我族大将师断体铸剑，他忽有灵感，便逗留几日，请教我族大将师此门断法。他返回灵迹山后，就是凭此门断法才悟出的千叠经，而且未经大将师许可，将此法详尽记录在千叠经中。你们这群走江湖的骗子，编出什么样的谎言都不足为奇。仙子有所不知啊，那位大将师名叫朱千叠，正是诸将师的玄祖。我们也的确是偷了你们的钱，但我们也是被逼得没有办法。就剩这一个了，你们吃。不必了。这香得很，我猜2位仙子都没吃过。的确没吃过。这叫玉蜀黍，也叫金穗，在旱地山坡上都能种，浇点水就能活，而且产量高，易贮存。可以蒸着吃，煮着吃，烤着吃，还可以磨成粉，熬糊糊吃。这几年越冬大旱，那边多是山地，如果老百姓能多种这个，那就不会死那么多人了。如果真如你说的那么好，那你们自己怎么不种？为什么不种？得问你们仙门中人。你若不会说话，就闭上嘴。闭嘴！仙门修行需要灵气，除了天生天养的洞天福地，
灵米也是灵气的一大来源。但是这灵米难得，1亩地难产1碗米。官府得到仙门授意，鼓励老百姓多种稻谷，种植其余作物，赋税极高。尤其是这金穗啊，不仅控制种子，而且层层盘剥，老百姓没什么利可图，也就不种了。那你们怎么有的这个？种子埋在土里，浇点水就能活，就像蒲公英一样，那飘到哪儿都会生根发芽。仙门管得了中原，可北乡也有。即使未来啊能够控制北乡，那说不准另外一个山野沟壑又冒出一株来，除不尽的。就像这楼州一样，总会留下点痕迹的。除不尽的，除不尽的。师姐，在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他们说的那些，我们怎么都没听说过？能飞上天的楼舟，无坚不摧的机关人，还有射程超过100丈的火炮，都没听说过，这多奇怪！如果真像他们所说，早在1000年前，人族的文明就已经能鼎盛到那种程度，那我们怎么会一无所知呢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定会是认为他们是在骗我们。这并不奇怪，一切都会被掩埋掉。只要有人去想，就会有人去做。就像这片黄沙一样，被埋葬的东西太多了。师姐，这些都和我们没关系。没关系吗？没有。阿生，我记得你曾经跟我说过，你也是从北乡来的。你家是在哪儿来着？四处流浪，哪有什么家呀？师姐，早点睡吧。咬他！咬他！咬啊！不要怕，让我的宝贝咬上一口，不死人的啊！咬着了！这变化蛇是我用毒囊足足喂养了100日，刚刚又浸足了河豚血，这个时候正是毒性最烈的时候，感觉怎么样啊？怎么样？突发了，比我想象的要快了很多，太好了啊！太好了！你可要撑住啊，不能死啊！听到没有？可不能死啊！一定要等我炼成百花养神丹啊！爹爹还没看到，看不到。小阿生，你可要快点跑，要是被我抓到了，可是会生不如死的。他中了老七的蛇毒，跑不了多远。分头搜。
我去就行，你在这儿等我。一起去。这一天天没咱们什么事儿。来来，喝。是你救了我。我有些话想要问你。好。然后他就把我给放走了，但是我听说那天晚上有个人把碧水潭的人都杀了，那可是青红教的分坛所在，平日就有上百号人驻守在那儿，个个都武功高强。传说这个坛主啊，已经达到了金丹之境，然而他们都死了，他们全部都死了。那个人应该是你的朋友吧？他不远万里的过来给你报仇，想必他很是看重你的吧？师姐，你还好吗？我没事。有一声询问我最初究竟心所图何物，等闲皆每一步。我之前被人下了盐随术，饮水就吐，可是那天突然就好了。突然好的？哎，那就不用把脉啊。谁知道是怎么好的？哎呀，能怎么好啊？运气好呗。你就别想太多了，等陆千桥回来，他就会告诉你到底是怎么好的了。盐随术只能由高阶位者向低阶位者施展，你的术法不高，没感受到也是正常的。既然你叫我一声前辈，我便不会让你死的。我最近有事要离谷一趟，不能来照顾你了。我走了之后，你要经常练习鱼戏术，不能懈怠。我会的。前辈，你要去办的事危不危险？不危险。我得找到他，我要见到他。